小果果，思郎君呢？没有，就是看他一直没给我发消息，不知道他平安到学校了没有。可他比你大吧？还用你这么担心啊？他上周就给我发了。到了，告诉我一声。准备睡觉，我去刷牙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小果，你俩现在异地恋，你都开始担心了，那你比完赛之后回国可怎么办呀？那不就成异国恋了？我身边这异地恋都没几个成的，那你别说你这异国恋了，那不一水分啊？我其实没想那么多，都已经开始了，那就努力嘛。也是，那你加油啊！我到了。不会刚到吧？凌晨4点。
是路上遇到麻烦了吗？好晚到啊。这么晚到，肯定还要回家整理东西、洗澡、睡觉什么的。连接两大球社的关键人物来了，好好说话。跟你斗这么多年还能联姻，实在是高兴了。有完没完？你笑什么？我一直以为你们俩是死对头。不算对头，他打不赢我。林阳什么时候再过来？啊，他周末过来，他要读书嘛，所以一般都是周末过来。发展的怎么样了？挺好的。他还在读书，可你没办法跟我们两个比，没有时间，也没有钱。哎，停！我又没嫌弃他，我觉得挺好的呀，在我这儿全都是优点，怎么被你说的快一无是处？好了，去练球吧。你不去吗？我约了个球房，不在这儿。你们刚在说什么悄悄话？你哥把这球帮包了，我跟他商量能不能分我一半，省得我再去找新的。他答应了。咱们两家都联姻了，有什么好不答应的？吃吧。哎，英国姐，Hello，英国。师姐，东兴城的人对你真好哎。应该是因为我哥把球房让了一半给江阳的原因。某人装傻了，明明就是因为你家那位吧。真言，啊，看什么呢？在看林一阳女朋友啊。她不仅仅是林阳的女朋友吧，还是上一届青年赛的冠军，也是这次北城的夺冠热门呢。一个新人这就怕了？我不是怕，是期待。每个黑马都值得被期待。
小果，怎么了？东新城的9球队长是在看你。程岩。他在看我。看我干什么？谁知道呢？估计他是怕你夺冠吧。高手云集，我就是一个新人，怕什么？他旁边那个人是谁啊？很多年前的一个老将，我出来的时候就已经退役了，今年忽然回来了。今年还真是竞争激烈呀。抓紧点吧。好，加油！今天要去看比赛，没办法陪你吃晚饭了。你找吴畏先吃吧。今天到不了了，不用管我。还是老样子，明天回吗？这周学校很忙，超出预期，下周早2天过去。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陪你过周末呀。我没空，你自己玩吧。这可是杨哥交代的。等一下啊，你看，杨哥呢订好了餐厅的位子，然后把钱也转给我了，让我从周4到周日负责陪吃。不是，你吃饭干嘛要人家钱呀？他说这是你和他的私事儿，我就负责出个人力。他刚刚跟你说的？昨天半夜吧，我看一眼哈。哦，半夜2点多。昨天晚上就安排好了。人家对你上心呗。我不跟你去吃饭了，但你先别跟他讲，还有把钱转给我，不许贪污。哦，我哪敢贪污姐夫的钱呀，对吧？姐夫。转过去了啊。哦。哦，对了，姐，你跟姐夫约会需要钱吗？要没有我给你啊。干嘛？吴畏哥，他每天拐弯抹角的跟我说，担心姐夫现在读书穷，怕委屈了你。停，你，他不穷，再说了，谁读书不是这样啊？我喜欢他这样，我觉得他这样非常好。哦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反正你没钱跟我说啊。怎么回事啊你？我比赛奖金很高的好吗？还没几天呢，这就开始糊上了。哎呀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得赶紧吃，吃完去训练了。啊，行行行。
小果，要不要跟我们出去玩呀？啊，不了，我要单独行动。哦，先走啦，拜拜。你在学校吗？在公寓。我在这儿。1秒、2秒、3秒，被吓着了。在那儿别动，我过来。不用不用，你别过来，我就是想给你个惊喜。你发我一个定位吧，我自己打车过去，你别过来哦。就在那儿等我。干嘛？怕我走丢啊？